哈欠是中风前兆，有这2种情况要警惕中风找上门。第一，频繁打哈，且不是由睡眠不足、作息不规律而造成的，还伴随头晕、头痛等症状。第二，脑供血供氧不足，因为随年纪增大，大脑中的主要血间会变细、变窄，从而影响大脑的供血供氧。如果大脑长期缺氧，也会通过频、紧打哈欠的方式来增加氧气交换，此时还供氧不足，